来东京旅游，一定不要错过我身后这个驻地场外市场。这边有很多特色的美食，那么今天我们就来尝一尝。驻地市场号称海胆的天花板，我们要去一家叫做虎藏的小店，它是在这个小巷子里头的。我们要来这家藏式芙蓉。你慢点，那个。第四个放了之后。再看一下现在的驻地市场有多少人。完全是看不到头的感觉吗？人太多了。驻地市场这家牛肉盖饭1947年就有了，它被评为是日本第一好吃的牛肉盖饭，汤底一直没有换，超级浓郁，无敌巨好吃的，价格才800-900日元左右。他们家是站着吃的哟。Beans. كل strawberry. لا. وهذا بعد strawberry. White strawberry. شكرا مخلص. Thank you. Thank you. Thank you.